你们走开，不要碰我娘！走开，走开！地上蜷缩着的3岁小男孩抱着地上紧闭双眼的女人，戒备地看着对面3个人。小赔钱货，小赔钱货，给我滚一边去！人都嘎了，留着过年嘛！胖婆子一脚踢开了抱着他的女孩，撞到了一旁的栅栏上，又弹了下来，摔在地上没有动静了。屁！真他娘的晦气！姐姐，我的姐姐！男孩不敢放开抱着的女人，只能一声声地喊着。还站着干什么？我请你们2个来可不是当摆设的，赶紧把人丢出去，把房子卖了。这2个孩子怎么办？胖婆子看了一眼2个孩子，长得都还不错，要是这么赶出去的，有些可惜。她走到女孩身边，抓着她的头发，看了下还有呼吸，脸也没受伤，满意的笑了。也不知道我那个后娘从哪里找来了这2个小崽子，还记在我死去的病秧子兄弟名下，也不知道这2个小崽子什么来路。既然现在都嘎了，我就给他们安排个好去处，也算是我这做姑姑的仁至义尽了。去把那女人丢出去，再把这2个小的卖到青楼楚馆去。2个男人上来拉扯着男孩，连带着他抱着的女人也被摇晃着。你走开，我娘才没有死！你这个坏人，你走开，别碰我娘！云嫣兰被摇晃得有些难受。该死，这坠机的感觉，死了也会带过来吗？云嫣兰疼得用手扶住了额头，发出了痛苦的呻吟。好疼！瞬间3人都静止了，呆呆地看着地上捂着额头的女人。贵呀！2个男人丢下孩子，跑到胖婆子的身后。胖婆子腿也有些发软。我之前明明都去用过，已经没气了，怎么突然又活了？这怕是诈尸了。吵死了！这真是穿越了！前世做个任务还被最亲近的人害了，最终坠机身亡，连个全尸都没有。老天待她不薄，竟然让她穿越了，还穿到同名同姓的女人身上。前身嫁进来当天丈夫就被抓去充军了，还战死沙场，留下一个婆婆和2个拖油瓶。婆婆在知道儿子战死沙场之后一病不起，没多久就撒手人寰了。可怜这前身还是个软弱哭包，除了哭什么都不会。婆婆死后都是2个孩子照顾她，护着她，不然她怕要被人给玩死了。云嫣兰睁开眼睛，冷光划过。既然接收了你的身体，我就会替你照顾好2个孩子。翻身坐起来，看着紧紧抱着自己的孩子，皱了皱眉头。这孩子也太瘦了。胖婆子看她竟然坐了起来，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对身旁的2人道：这个女人送你们了，玩够了就迈远一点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们就不客气了。2个男人现在哪里还有刚刚的害怕，一脸淫笑的搓着手就向云嫣兰走去。小美人，哥哥陪你好好玩吧。云嫣兰看着男孩子被丢出去，目光瞬间就冷了下来，看着靠近的2个男人，伸手要摸自己的脸，抬手一用力折了2人的手臂，再一伸手把2人的下巴给卸了，让2人的喊叫都卡在了喉咙里。看着地上打滚的2个男人，脚就踩在了2人的胯下，直接废了2人的子孙根。你到底是谁？亲爱的大姐，你不会是年纪大的连我都认不出来了吧？也对，你比我相公可是大了快20岁，这年纪大了记性不好，我也能理解。不过你今天带着你的相好的来我家是做什么？既然来了，我就好好的招待招待你。一个小贱人不是死了吗？我死不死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云嫣兰站到他面前，靠近他，看着他的眼睛。刚刚是这只脚踢我女儿的吧？抬脚就踩在了他的脚踝处，只听到咔嚓一声，胖婆子的脚就断了。我的脚。对了，还有一只手。话音刚落，季夏兰的手也断了。季夏兰现在身下流出了骚臭的液体。你要是不想走，我就让你们永远都走不出去。地上的3人就是个魔鬼，3人忍着疼爬出了院子。这真的是我们的那个哭包娘吗？她刚刚的样子好飒啊！娘亲，姐姐。云嫣兰想起远处还有个孩子，走到他的面前蹲下，把他抱了起来。看到他脸色苍白，牙关紧咬。姐姐，姐姐，你醒醒啊！正在发愁要不要带他去看大夫，在记忆里搜了下，发现这个家1铜板都没有，家里之前还有几百个铜板，都给前身看病用完了，可惜前身还是没有挺过来。不过要是他还活着，也没他什么事了。早知道刚刚就该从那3人身上搜些钱出来。娘亲，怎么办？云嫣兰现在也没办法呀。要不要这么坑爹？有没有穿越大礼包？主儿，你可以用灵泉哦。你是？主儿，我是狗蛋。先告诉我怎么救。主着，你拿一个碗，心里想着灵泉。不过主人他身体太差，只要一点点就好，还要用水稀释一下哦。女人只是心里默念一声，瞬间手里便出现了一碗清水，接着把水喂进季可心口里，液体顺着她的喉咙流进她的身体。下一秒，女孩便睁开了眼睛。姐姐，太好了，你终于醒了。你的身体有什么不舒服的吗？娘亲，我没事。娘亲给我吃了什么呀？
刚好之前遇到个神仙爷爷，他说这药可以救命，我就试试。看来他没有骗我。娘亲，真的有神仙爷爷吗？会不会是世外高人啊？季安然一脸崇拜的幻想着。是吧？娘亲，我去给你做点吃的。娘亲，我去帮姐姐。看姐弟两人去了厨房，自己想着刚刚出现的灵泉水，难道还真是穿越大礼包？想了半天也不知道这东西怎么会突然出现的，干脆也不去想了，起身去厨房。这画面实在是太精彩了，真想驱车到现场看看。说到车，我最近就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汉，只花了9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赶紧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看到两个孩子在灶台前面从火堆里扒拉着什么东西，不一会就见里面点出2个黑黑的土疙瘩。哇，姐姐好香！安然，我们先给娘吃，她身体还没好，等我明天再去找吃的。云嫣兰在门口听着2个孩子的对话，回想起来这家里穷的只有这2个红薯了。你们吃了吧，我不饿。娘亲，你的身体还没好。已经好了，你和安然吃了吧，吃完早点休息。云嫣兰说完离开了厨房。姐姐，娘亲没事吧？应该没事。那我们要吃吗？吃吧。回到房间的云嫣兰睡不着，她又开始琢磨起今天发生的事。这么一想，她闭起了眼睛，感受空间的存在。等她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自己已经在一片灰蒙蒙的天地间。我去，还真是空间。这片空间不大，只看到地上有一条小河，河边有一条小狗，其他的什么东西都没有。卓儿，你终于来了。狗蛋，我们以前认识吗？卓儿，我也不记得了，我一直在沉睡，我也是今天感觉到你的气息才醒过来的。这空间是怎么回事？卓儿，你手腕上的雪花胎记就是无望空间。你是说你今天才苏醒，之前的空间都是关闭的？是的，主人，我感受到你的气息，才从沉睡中醒过来。云嫣兰还想再问什么，小家伙出声提醒她：卓儿，外面的天色快亮了，你要出去吗？我先出去了，等有时间了我再来看你。唉，我现在主要的目的是赚钱，身无长物，只能去后山碰碰运气了。想着就向山林里面走去，查看周围的环境，看到不远处有几个地洞。莫不是兔子窝？云嫣兰仔细地观察了下，确定是兔子窝，把一个洞口堵死，找来了干树枝和干的树叶小棍子，就用钻木起火的方法点了一小堆火，把点燃潮湿的棍子塞进了一个洞口。他自己就去另一个出口等着兔子出来，不一会有东西就从里面冲了出来。云嫣兰眼疾手快抓在了手上，只是这东西不是兔子，是条比手臂还粗的蛇。云嫣兰看着在挣扎，试图缠住他的手臂不停挣扎的蛇，找到他7寸心脏的位置，一用力捏爆了他心脏。看着手里这条一动不动的蛇，这玩意卖了应该能换点钱，不然怕是要饿死了。还有这破身体，看来要锻炼了。想着就拎着这条快2米的蛇往山下走去。路上还碰到不少来山里捡柴的村民，看到他手里拎着的蛇，一个个都往边上闪开了。那个是季家的哭包媳妇吧？应该，可能，大概，到底是不是？看着像，可你觉得他敢一个人山上，还拎了一条蛇下来吗？好像是不能吧。妇人又转头去看云嫣兰离开的地方，可那明明就是季家媳妇啊，难道转性了？转性？你不知道啊，昨天他家那个大姐要来卖房子，还准备卖了2个孩子，被他给打残了。你说被谁给打残了？季家哭包媳妇？不可能吧，就他那样随便一推就到底体质，还能打人？可不是，可兔子急了都咬人，更何况是他。那他大姐就这么酸咧？我看不能，多半今天他那个姐夫怕要上门了。他姐夫不是那个镇上的地痞吗？就是，这是怕是不能善了了。这季家媳妇也是可怜人，嫁过来当天男人就被抓去充军了，没多久就死在了战场上，留下这孤儿寡母的。可不是，老太太在的时候还护着他，老太太这一走，就她这软绵的性子，不是2个孩子死命护着她，怕是早被卖到那阿在之地去了。可不是，我们也惹不起镇上的地痞，也只能这么看着了。算了，去捡柴吧，回去还有一堆的活计，以后要是能帮衬，我们就帮衬一把吧。哎，也只能这样了，走吧。别人眼中的哭包媳妇正拎着一条蛇往家的方向走去。季可心和季安然起来，看到云嫣兰的房门开着，床边塌了，就是没见到她的人影，2人急得不行。姐姐，娘不会被抓走了吧？女人是个爱哭包，婆婆死后2个孩子照顾着她，如今却敢单手抓蛇，便大摇大摆走回家。我的妈呀！别怕，我刚去山林里打的，一会我们去县上卖了，就能买些吃的了。娘亲，你怎么敢一个人上山？要是出事了咋办？
受伤没有？季可心说着就看师上下查看他。我怎么觉得她是我娘，我是她女儿呢？而且我还是个不让人省心的女儿。我没事。娘亲，你在家，我去卖就行。我和你们一起去，我不放心。可是很远，我怕你走不动。没事，走吧。等等，这期视频后面更有看点，为了及时回家剪出来更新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汉，只花了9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赶紧点开左下角看看吧。季可心说完就跑回了院子，去厨房拿了一个背篓出来，克服害怕的心理，把蛇放进了背篓，背在了身上。好了，娘亲，我们走吧。你要是走不动，你就说，我们就休息会。好。云嫣兰当起了甩手掌柜，跟在姐弟俩的身后。这一个半时辰的路，走走停停，硬是花了2个时辰才走到。3人来到镇上，已经下了早集，街上空荡荡的，想要卖蛇只能去药铺或者是酒楼了。娘亲，我们先去药铺问问看吧。好的。季可心带着2人来到了药铺门前，云嫣兰看上面牌匾上写着2仪药铺，竟然是简体字，这药铺的名字还怪有趣，一有太极，10生2仪，2仪生4象，4象生8卦，指阴阳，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。季可心背着背篓就走进了药铺，药铺的一个伙计见3人进来，急忙过来迎接。不知道几位是看病还是抓药？小哥哥，请问你们这里可收蛇？是啊。的呢？你们在这稍等一下，我问问我们掌柜的。说完就跑到了后院去找掌柜的。可是有什么事？掌柜的，有母子3人今年来问我们收不收蛇，小的拿不定主意，就来问问你。蛇？朱掌柜在心里琢磨着，这要是蛇胆完好，年份长的蛇倒是可以收一收，我出去看看。就是你们要卖蛇？是的。能给我看看吗？可以。朱掌柜看到背篓里比手臂还要粗的蛇，这蛇整体完整，蛇胆也完好无损，像这样的蛇最起码也有30年了。这蛇你们打算怎么卖？云嫣兰没有错过朱掌柜刚刚眼里闪过的心动，看到季可心要开口，忙拉住他。掌柜的看着给，合适我们就卖了，不合适我们再找其他地方问问。朱掌柜本以为一个妇人2个孩子没什么见识，开出来的价格也顶多1-2两银子，这换做他出价，这性质就不同了。说低了以后怕是要砸了店里的招牌，说高了又觉得亏，左思右想给出了一个中间的价格5两。朱掌柜，我们再去别的地方问问，要是没有比你出价高的，我再来卖你。说着就准备拉着季可心和季安然离开。哟，这位夫人请留步。掌柜的还有事。10两，这是最高的价格了。那就卖给掌柜的了。朱掌柜看他松了口，忙叫伙计去拿了10两银子出来递给云嫣兰。告别了朱掌柜，他们准备去买些吃的东西了，家里可是什么都没有了。娘亲，我们现在先去买米吗？我们家什么都没有了，都要买一些的，先买些米面和油，剩下的以后我们再慢慢的添置。1个时辰后，3人把该买的都买了，晃悠的来到了镇门口。这里有各个村子的牛车，也有去他们黄平村的，每人需要缴纳1个铜板的车费。云嫣兰实在是走不动了，坐上牛车，车上有其他村子顺路的，也有黄平村本村的村民，看着3人买了不少东西，都有些好奇看了过来。季家媳妇，你这买了不少东西啊。呀，这还都是新衣，花了不少钱啊。我看看。另一个妇人也凑了过来。可不是，还都是细棉布的，你这是去哪发财了？山上。山上。云嫣兰不太想应付他们，也就闭嘴不再说话。牛车晃晃悠悠的往前走，不一会自己都被晃悠着睡着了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季可心就推了推他。娘亲，到村里了。拿着东西，3人往家的方向走去，路上还碰到一个慌慌张张的妇人，一看到他就忙跑过来。季家妹子，你现在赶紧找个地方躲一躲。云嫣兰看着来人是他们家隔壁的庄家媳妇宋盼。怎么了？你家那个痞子姐夫带着人上门了，说你把他媳妇给打了，要来找算账呢，现在正在你家里砸东西呢。云嫣兰一听那还得了，家里本来就没几样东西了，再被他砸了怕是要去喝西北风了。宋盼看他还往家的方向去，一拍大腿就只能跟上，看情况不对就赶紧喊人来帮忙了。云嫣兰来到门口就听见里面的叫骂声。小贱货，都哪去？老子就不信你今天不回来了，给我砸，什么都别给我留下。女人前不久把大姑姐吓尿了，也不居然闯出门，老子的女人都敢动，等回来老子背上，再把她卖到窑子里去。老大，我听说你家地契样貌不错，你玩完以后让弟兄们也尝尝味道。心眼，到时候把他们一家3口都卖，正好拿来抵医药费了。院子里，云嫣兰看远处有根棍子就拿了过来，把背篓放下来递给季可心。好好拿着，一会不管里面发生什么事，我没叫你们都不要进去。娘亲，季可心害怕的抓着他的手。放心，没事的。说着就拿着棍子进到了厨房。哟呵，可以呀！小贱人，你还敢回来？
既然你回来了，就别想跑了。老大，这娘们长得还真漂亮。别他娘的废话了，我都已经饥渴难耐了。几人说着就向云嫣兰扑了过来，有人上赶着来送人头，哪有不收的道理？拿起棍子就是一顿打，不一会地上倒了一地的人。云嫣兰看着在地上打滚哀嚎的几人，走到他们身边，从他们身上把钱袋子给拿了出来，把里面的钱全部拿出来。这就算是你们损坏我家东西的赔偿了，以后没事少来惹我，不然我见一次打一次。你们现在可以滚了。三个人搀扶着一瘸一拐地走出了院门。小贱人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事没完。云嫣兰抬手把棍子丢在了他们身上，几个人吓得一瘸一拐。等男人看着他们滚出了院子，眼前一黑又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已经是傍晚了。娘，你醒了？你姐姐呢？她在做晚饭，一会就能吃了。季安然看着自己的娘亲发呆。娘亲自从起死回生以后，就变得怪怪的，时不时的就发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脑子有了问题。云嫣兰要是知道自己被儿子这么吐槽，怕是这身体都又要气到晕倒。三人吃完饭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。娘亲，你还不去睡吗？我再坐一会，你们先去休息吧。好的吧。云嫣兰看两个孩子都去睡了，直接进了无望空间。狗蛋，卓，你来了。你能给我说说这无望空间的事情吗？卓，这无望空间是可以升级的，还有这条小溪里的水是灵泉水，是可以重铸身体的。主人，你现在的身体很虚弱，不能直接浸泡，只能稀释一些慢慢使用，等身体再好些，你就能直接浸泡了，对你身体有很大的益处。空间怎么升级？卓，我升级了，空间也接着升级了。你知道升级之后会有什么吗？空间有无限的可能性。就有没有其他的什么有记载的东西吗？这真没有，可能等我升级了，能找回一些记忆。你要怎么才能升级？我需要很多的金银珠宝。你这升级条件还真不是一般人能供给的。我丢金银之物进来，你就会自己吸收吗？要主人同意，不然主人那么辛苦赚的钱不是都被狗蛋吃了吗？云嫣兰笑了起来，抬手摸了摸他，是个好狗，我会努力赚钱让你升级的。谢谢主人。看了看外面的时间，他没有继续研究，只能等晚上再进来看看了。来到灵泉边舀了一些灵泉水，出了空间，和家里的井水混合到一起，他自己喝了一口，感觉了下身体的情况，现在要比之前好太多。出了房间，看到隔壁的房间已经打开，只是没见到两个孩子的身影。这两人跑什么地方去了？可惜安然。娘亲，我们在茅房。娘亲，我们在茅房。两个孩子有气无力的声音从茅房传来，云嫣兰才想起水缸里的水，她加入了灵泉水。两个孩子应该是起来喝水才会引起拉肚子，她还是去厨房给两人烧些热水，一会他们可以洗澡。娘亲，季安然有气无力的走到了厨房门口。你休息会，我给你们烧些热水，一会好好洗洗。季安然已经没力气了，一屁股坐在了厨房的门口，看着他生火。不过一会厨房就被烟给湮灭了。娘亲，火不是这么生的。云嫣兰抬手擦了一下脸，还在脸上留下了一道黑色的印子，转头看他，不是这么生的吗？娘亲，还是我来吧。说着扶起墙站起来，走到灶台边上坐下。娘亲，你要给他留些空隙，你都塞满了，他不会点燃的。生火也是个技术活。季安然看他脸上的印子，抬起手袖想要给他擦脸上的污渍。云嫣兰反射性的往后退了一步，防备的看着他。做什么？娘亲，你脸上有烟灰，我给你擦干净。娘亲，今天可能做不了早饭了。没事，你们休息，我做就行。季可心点点头，只有季安然嘴角抽抽。他连火都不会生，做早饭真的没问题吗？事实证明他们想的并没有错，他真的不会做，这粥都能熬糊了。将就的吃吧。季可心和季安然两人也没说什么，低着头喝着碗里的粥。吃完饭，云嫣兰感觉拎一桶水都挺轻松的。走吧，我给你们洗澡。季可心不敢相信的看着他，他什么时候帮我们洗过澡了？别愣着了，快来，一会睡凉了。别怕，我不会摔了你。娘亲竟然有这么温柔的一面，不过这样的感觉真的很好。娘亲，怎么了？你以后都会给我洗澡吗？等你再大一点就不会给你洗了。哦，好的吧。你长大了就要自己洗了，你是男孩子，可不能总让娘给你洗澡。洗完澡后，三人坐在院子里，云嫣兰思考着怎么赚钱，看了看身后快要倒塌的房子，也该要找人来修缮了，不然什么时候下个大雨，漏不漏雨的先不说，怕是自己都会被压趴下。娘亲，你在看什么？我在想着明天进山一趟。娘亲，不要去，太危险了。没事，娘有分寸。娘亲，我和你一起去，我能保护你。
别担心，我不会有事。明天你们帮娘一个忙可好？什么忙？我们家的屋子都快塌了，你们去找人来修一修，行吗？修屋子的话，村里的段伯伯家就可以。段伯伯就是做泥瓦匠的，他修的屋子可好了。那好，你们明天帮娘去找你们段伯伯，让他来看看这屋子修缮要多少钱，工钱是多少，能做到吗？能，我们一定做到。真棒！肚子还疼吗？不疼了，吃完饭之后就没疼过了，而且我好像力气变大了。不疼就好。季家妹子，正好你在家，这个是我家男人今天山上打的野鸡，你们也尝尝。宋姐姐，你们日子也不好过，你们留着自己吃吧。妹子，你不为自己也要为2个孩子想想，再说也没有多少，我走了。说完把碗塞在他手里，也不给他反驳的机会，转身离开。季安然和季可心闻到了味道，小鼻子都在努力的动着。哇，这鸡肉的味道好香，吃吧。娘亲，你也吃。我不喜欢吃鸡肉，你们多吃点。什么时候娘亲不喜欢吃鸡肉了？以前吃鸡肉她可是多不错过的。狗蛋，我有什么事吗？我们现在喝稀释过的灵泉水还有用吗？有用的，现在不会像之前一样拉肚子，不过还是可以每天排除身体里的杂质。等你们再喝一段时间，身体再好一些，就可以喝没稀释过的了。不过主人，没稀释过的灵泉水会让你的身体排除大量的污垢，很臭的。等你到时候记得提醒我，可以用没稀释过的灵泉水。好的，主儿。灵泉水还能做什么？灵泉水用处挺多的，能改善田地的土质，可以增收增产，还能治病救人，强身健体。看来用处挺大。以后主人要是买良田，用灵泉浇灌之后能提高产量哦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季可心和季安然看着云嫣兰，这个后娘最近变得好奇怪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受到了什么刺激。怎么我脸上有东西吗？娘亲，你最近变得好奇怪。有吗？有。不奇怪才怪，外科没换，内在换了，能一样吗？不过我喜欢现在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娘亲，你现在会护着我们，也会把好吃的让给我们吃，还会给我们洗澡。我以前不是这样吗？你以前多不管我们的，有吃的你都是自己吃，也不会护着我们。云嫣兰抬手在2个孩子的头上摸了一把，以后我会照顾你们，保护你们，让你们不愁吃穿。娘亲，你说话算话哦。夜间，云嫣兰给2个孩子铺好了床铺，看着他们2人上床睡觉。我和你们说的都记住了吗？娘亲，我们记住了，我们明天就去找段伯伯。真乖，你们问清楚了就在家里等我，等我回来了告诉我，别到处乱跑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，娘亲，你去山上要自己注意安全，别冒险。知道了，还真是个小管家婆，快睡吧。看到2个孩子睡着了，他才轻手轻脚的出了房间，回到自己的房间，直接进了空间。狗蛋，帮我看着点外面的时间，我在空间里做些训练。好的，主人，一会我喊你。云嫣兰走到一旁的空地上，打着拳，适应着新的身体和反应速度。开始的时候还觉得有些不习惯，多做了几次之后，感觉这身体的柔韧度和契合度比前世的自己高了不少。果儿，你该出去了。天亮了吗？天快亮了。云嫣兰出了空间，看了看天色还早，从院门口拿来了扁担和水桶，走到村里水井的地方。早晨来挑水的人家都比较多，看到他过来都惊讶的张大了嘴巴。咦，这不是季家的哭包媳妇吗？是呀，她怎么会来挑水？可不是，她可是动不动就晕倒的。这段时间都还是宋盼儿在帮忙给他们家挑的水，这她来挑水还是头一次碰到。我说季家媳妇，你这身体能挑得动水，别水没挑到，把自己给搁地上了。就是连一会晕倒了，被那个野男人拖走了，可就不好了。胡梅看他过来也讥讽道：“谁让这云嫣兰长得和个狐妹子似的？村里很多的是男人想要去爬墙，要不是2个孩子护着她，怕早就成为人家的玩物了。”云嫣兰当没听见，排着队等着从水井里挑水。胡梅看他不理自己，也知他是个软绵的性子。怎么，这是准备自食其力了，不让你家2个孩子护着你了？胡梅，你少说2句。我说错了吗？本来就长得一副狐媚样，勾搭的村里多少男人没事就爱往他家门口凑，他这样的就该赶出村去。宋盼刚好也来挑水，一过来就听到他说话：“胡梅，你过分了，人家季家妹子哪里招你惹你了？你一上来就说这么难听的话。”他招没招惹我，自己心里没数吗？你这是血口喷人。我说宋盼儿，他是给你好处了吗？不对，
他家可是被季夏兰给搜刮干净了，没好处给你了，该不会是让你家男人睡了，你这么护着他？云嫣兰本来没打算理会胡梅，不过这人越说越过分了，连带着宋盼也被他连累进去了。宋盼丢了手里扁担和水桶，就要上前去打胡梅。看我今天不撕了你这张臭嘴！云嫣兰拉住要动手的宋盼，转头看向胡梅。你早上吃了米田共，出门没刷牙，满嘴喷粪，也不嫌臭得慌，来这里污染空气。哼！怎么敢做不敢认？你比那勾栏院的脚还不如，是个男人你就饥渴了。要不是你，我家那口子怎么老往你家门口凑？我之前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，你胡梅的男人是谁？长得是高是矮，是胖是瘦，我一概不知。现在竟然说我勾搭他，自己管不住自己的男人，往我身上泼脏水，你也就这点本事？胡梅气得胸口上下起伏。好你个胡妹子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胡梅抢他手里的扁担，小贱蹄子，你快给我撒手！云嫣兰听话的松开手，看着他一个用力过猛往后摔去。哎呦，疼死我了！云嫣兰松开了宋盼，一步步走到坐在地上的胡梅身边蹲下，抬手就是几个大耳刮子。胡梅忘记了哭喊，就连周围的妇人都瞪大了眼睛。这真是季家的媳妇。胡梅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这只是教训，管好自己的嘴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想清楚了再说，下次你可没这么轻松就过了。胡梅哪里受过这样的气，看他转身背对着自己，抓起旁边的扁担，站起身就往他后脑砸去。宋盼看到了忙出声，小心！其他人也被这一幕惊呆了，这下打下去，不死也会重伤。下一秒只看到云嫣兰往右边移了一步，胡梅的扁担落空，他转身抬脚就踢到了胡梅的胸口，胡梅倒飞出去倒在地上，爬起身体吐出一口血。云嫣兰走到他身边，没打算这么放过他。看来我说的话你当作耳旁风了，脚直接踩断了他的双手。我的手，要不是时间还地点都不对，我早就弄死你，那里还轮得到你在这里蹦跶？宋姐姐，我先回去了。好。村里其他和胡梅关系好的妇人忙去他家里喊人，另外的妇人也都围到了宋盼的身边。庄家的，这真是季家那个哭包媳妇？应该是吧？什么叫应该是吧？这容貌还是那个容貌，只是这个性格变的，我也不确定啊。不一会，几个怒气冲冲的人也来到了这里，看到躺在地上哀嚎的胡梅。哭什么哭？到底咋回事？胡梅一看是自家的男人和叔伯，也就有了底气。是云嫣兰那个小贱人，我说她勾打汉子她不承认，还动手打了我。你说谁？石桥都以为自己耳朵出了差错了，他是对那个小寡妇有想法，不过那两个孩子护得紧，他一直没找到机会。现在自己婆娘告诉自己，他被只会哭的小寡妇打了。季家的小寡妇，孩子他爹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胡梅，你还要点脸吗？不是你背后偷袭，他怎么可能对你下狠手？给你几个耳光也不过是教训你烂编排他。就是，我们大家伙都还看着呢。你们，我是想要打他，可打到了吗？你们看看我现在手都断了，你们还帮他说话？怎么打倒了就是他活该，他该死了！我不信这个小寡妇被我完了以后还有胆子到处嚷嚷。石桥打定了主意，决定晚上叫上他家的几个兄弟，一起去找云嫣兰算算白天的这笔账。哭什么哭？自己没本事就给老子闭着嘴，不然小心老子休了你！还不给我滚回家去！水井这边一场闹剧草草收场，云嫣兰也根本就不在意。挑着水回家的时候，两个孩子都已经醒了。娘亲，你去挑水了？对，看到水缸里没水了。娘亲，你身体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们去洗漱吧。早饭还是季可心做的。吃完早饭，两个孩子去找段树，他自己背着个背篓往山上走去。这么精彩的剧情，当然要有另一半一起看。想谈恋爱的兄弟，是不是身边总遇不到满足你要求还对你心动的女生？去牵手啊！不怕提要求，要求越多，帮你找得越准。找对象就用牵手。村口碰到一些村民，季家媳妇，你要上山？对，我去上山找些东西。你这身体能行？没事，已经好了。云嫣兰往山上走去，突然看到几棵树有些眼熟，竟然是茶树，还是上了年纪的古茶树。现在这个时代的茶可不好喝，要是它能做出茶叶，说不定能赚不少钱。卓儿，你可以把它们先放进空间，这里面存放不会坏。狗蛋，你不说我都忘记了。这边季可心和季安然两个孩子手拉着来到了段树的家门口。谁啊？孙婶婶，我是季可心。你等等啊！不一会，院门从里面打开，段树的媳妇孙翠兰看到门口站着的两个小娃娃。你们两个怎么想起来找婶婶了？快进来坐，婶婶给你们泡糖水喝。孙翠兰和段树成亲了6、7年，一直都没有怀上孩子。她一看到孩子都喜爱的紧，更何况是这么两个漂亮的孩子。婶婶，我们是来找段伯伯的，他在家吗？你段伯伯去给人做活计了，要中午的时候才回来。你们找他有什么事吗？婶婶，
我们想请段伯伯去给我们修修房子。怎么你娘自己不来？娘亲去上山找东西了，她让我们来找段伯伯的。这做大人的自己不来，让2个孩子来，还骗2个孩子说去山上，谁不知道他那个身体，怎么可能去山上？这修缮房屋是要银子的，这云烟兰怕不是想让2个孩子来打同情牌，让我家那口子免费给修吧？可心，你可知道修缮房屋要银两的？婶婶，我们知道，娘说了让我们先来找段伯伯，问问看需要多少银两和工钱。这么说云烟兰又不像是要赖皮的样子。等中午你段伯伯回来了，我和他一起去看看，再给你们答复行吗？行，谢谢婶婶。不用谢，要是我有你们这样2个听话的孩子，不知道要多高兴。婶婶以后肯定有比我们更好的孩子。借你的吉言，真是个好宝贝。婶婶，谢谢您的糖水很好喝，我们该回去了。不再晚会吗？娘亲说让我们别到处跑，让我们在家等她。那你们乖乖在家，我和你段伯伯中午去找你们。好的。孙翠兰看着2个孩子手拉着离开，心里有一阵的羡慕。我要是什么时候有这么一双儿女就好了。下午，云烟兰拎着2只山鸡、2只兔子往家的方向走去。刚到家门口，听到里面的说话声。开心，你娘可说了要这么修缮，你们家这个屋子都破得没办法住了，很多地方都需要重新做了。段伯伯，我娘没和我们说。段大哥，你就帮我们重新砌吧，需要多少银两你给我们报个数。段树和孙翠兰听到声音，转头看向院门，看他手上拎着4只活着的猎物，背后还背着一筐绿色的叶子。季家妹子，这是你去打的？在山上下了陷阱。这山里的猎物什么时候这么好抓了？还都是抓得活蹦乱跳的。你这房屋修起来可不便宜。段大哥，你说个价格吧。这几间屋子房梁、屋顶和墙都要重新做了，这算下来怕是要3两银子。另外就是工钱，管饭1天45文，不管饭1天是20文。多久能修缮好？要是请的人多，半个月；要是人少，可能个8月。云烟兰盘算了下，钱其实都差不多，多请些人做好一些，不然到了雨季天才是麻烦的事情。还麻烦段大哥帮我多请些人，尽快的完工。说着从怀里掏出5两银子，这里是5两银子，多退少补。多退少补？段树一下子没明白过来。就是多的用不完了，你退给我，要是少了不够了，我不给你。对，这个词倒是挺有意思的。既然这样，我这边手上的活计做完，就过来修缮你们的房屋。好的，谢谢。云烟兰看着手里的猎物，考虑着要不要送一只过去。伯伯、婶婶，你们喝水。好，正好还有些口渴了。段树和孙翠兰2人接过来就喝了起来。你家这井水口感还真甜。既然看见了，还让人帮忙修缮屋子，送一只给他们也没什么。刚要把手里的1只山鸡递给他们，就看到2人脸色难看，捂着肚子。季家妹子，我们有些不舒服，先走了，等过几天来给你修缮房屋。2个人飞速的跑出了院子。娘亲，段伯伯和孙婶婶是生病了吗？可惜你刚刚是舀的井水给他们2人。是啊，井水冰凉解渴，还有甜甜的味道。希望别喝出什么好歹来，这里面的灵泉水比例可是比之前的多了一些的。主儿，放心吧，没事的，可能还会给他们一些机遇。狗蛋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主儿，这2人的身体有一些小毛病，所以导致他们现在都没有孩子。不过现在误打误撞喝了灵泉水，我想他们很快会有孩子了。这倒是好事。季安然看到他手里拎着的4只猎物。娘亲，这都是你抓的？对呀，厉害吧？厉害。我自己的厨艺可真不太好，让季可心做多半也做不好吃。要不要送给宋盼儿家1只，让他们帮忙也给他们做1只鸡，这样也解决了做饭的问题。娘亲，这些我们要卖吗？季可心看着他手里的东西，虽然他们很想吃，不过没钱卖了换钱会好一些。卖2只兔子吧，我们吃鸡肉。娘亲，我们可以吃鸡肉了。你们长身体需要补，不过我们不会做，我们去请你们宋婶婶帮忙做。好，宋婶婶的厨艺好。云嫣兰带着2个孩子拎着2只鸡去了隔壁宋盼家。宋姐姐，你在家吗？季家妹子，早啦。盼儿姐姐，我是想请你帮我们做菜，我和可心都不会做鸡肉。行啊，也不是多大的事，不过你家就3个人，2只鸡吃不完浪费了。盼儿姐姐，有1只是给你们。你可别，你一个人带着2个孩子也不容易，哪能要你的东西？你这鸡留着明天去线上卖，能卖不少钱。No， 盼儿姐姐，我家还有2只兔子是留着明天去卖的，这鸡你要是不收，我可不敢麻烦你给我们做。
庄山听到声音也走到了门口，你就收下吧。宋盼听到自家男人也这么说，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，也只能点头收下2只鸡。一会我做好给你们送过去。谢谢宋姐姐和庄大哥了。说完，领着2个小的回了家。孩子爹，你这是干啥？他不想欠我们人情，上次你送了他1碗鸡肉，他这是变相的还礼。你收了以后，你们相处起来才没隔阂，不然他总觉得欠了我们的。宋盼听他一解释也明白了，这人以前看着不着调，现在怎么变了一个人似的？人都是会变的，把鸡给我吧，我去收拾干净，一会你也好做。云烟兰带着他们回到院子，她准备处理茶叶，看看明天能不能卖出去。娘亲，你采这些叶子回来干嘛？这些是茶叶。茶叶？是一种泡水喝的东西，你们2个帮我个忙。娘亲，你说要做什么？现在太阳挺好，我们需要把它们放在太阳下面晾晒。娘亲，我去给拿簸箕。我也去。女人拎了一个炉子出，又拿了一口锅到院子里，把晾晒了半时辰的茶叶用最简单的方法制作。娘亲，你要做什么？我帮你。我要生火炒茶叶。我来，生火我生的最好。火生好了，云烟兰把晾晒的一些茶叶拿了过来，倒入锅里用大火翻炒。娘亲，这是在做什么？这叫炒青，也叫杀青，是留住茶香的工序。娘亲，我能试试吗？这个不行，这个太烫了，你们太小了，容易烫伤。季可欣和季安然坐在他边上看着，看到炒好之后，他又放在桌子上揉搓，等揉搓了一会，又放进锅里炒。这两重复了2次，院子里都弥漫这一股茶香。哇，好香！娘，这就是茶香吗？对，这就是茶香。宋盼用篮子拎着鸡肉进来院子，就闻到满院子的茶香。季家妹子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宋姐姐，我是在炒茶，刚好炒好一些，一会儿你带回去尝尝。茶？对呀，一会儿你带回去尝尝。可不能，这茶可是金贵的东西，你还是卖了换些银钱。这是我自己做的，可没什么金贵不金贵的。云烟兰把刚刚炒干放凉的茶叶给装了一罐子给他。季家妹子真的不用给我们都是些粗人，哪里会喝得到茶？宋姐姐，你就当帮我个忙，帮我尝尝这茶叶味道如何可好？这好吧，那我让你庄大哥给你尝尝，他喝过茶，我可没喝过。这是给你们做的鸡肉，一半给你们炖了汤，一半给你们炒了，还给你们带了我自己做的几个小菜，你们别嫌弃。云烟兰接过篮子，鸡肉的香味透过篮子传出来。不嫌弃，不嫌弃，闻的味道就觉得好吃，姐姐的手艺也太好了。行了，我也不打扰你们了，你们也快吃饭吧，谢谢你的茶叶。不客气。2个孩子看着桌子上的菜，都露出了开心的笑容。今天的晚饭好丰盛啊！吃饭前先喝碗汤，暖胃。谢谢娘亲，谢谢娘亲。放凉一些再吃，小心烫。好的。饭后俩孩子睡着了，云烟兰把院子里晾干的茶叶收进了干净的陶罐里。明天还要早起去县城，她决定要在外面好好睡一觉。半夜，一个男人有些胆怯地说道：“石桥，真要硬来？”废话，你不硬来，你还指望他能爬上你的床？可要是他叫嚷起来怎么办？让他叫好了，这样不就坐实了他是人尽可夫的荡妇了？到时候还不是任由我们捏圆搓扁了？石桥大哥果然厉害。琼安，老子可先说好了，这娘们的第一次可是我的，剩下的你们怎么玩都可以。熊安生的身高体壮，不过非常的好色，村里的小寡妇小媳妇没少遭他的欺负，都是敢怒不敢言。明白，我可是惦记他很久了。六大，你打听清楚了没？在哪个屋子？石桥哥，就前面这间，另外2个小崽子是在那边的屋子里。这破门都没锁，一推就开。这娘们就是个娇弱体质，容易到手的很，不要惊动2个小崽子就行。我去把小崽子的门给锁上，想出来也出不来。高手。等熊安锁好了门，3人笑得越发猥琐，朝着云烟兰的屋子摸了过来。云烟兰在屋里听了个清楚，这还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石桥推开房门，看到床上被子高高隆起，笑得渐渐地搓着手。小美人，哥哥来给你暖身子了。掀开被子一看，里面哪里有人，只有一个枕头放在被子下面。人呢？不知道啊，他今天晚上没有出去啊，我在他家门口蹲了半宿了。不会是被谁捷足先登了吧？你们在找我？原来你在这里，看来你也是寂寞难耐了，还主动关上了门。你只要把我们兄弟3人伺候好了，我打我媳妇的事就这么算了。你是想来报仇的？你打了我媳妇，让她手都断了，你以为我会就这么算了吗？云烟兰一步步地向3人走去。你想要我如何？我说了，只要你伺候好我们这笔账就算了。太好。云烟兰笑着手扶上石桥和柳离的脖子，
两人抬手就要摸他的手，还没等两人碰到，咔嚓，两人的脑袋以一奇怪的姿势歪倒在了一旁，手一松，两人躺倒在地上。雄安刚刚还羡慕两人，现在看到两人躺倒在地上，眼睛都瞪大了。你做了什么？云嫣然笑着走近他，手也放到了他的脖子。你不是都看到了吗？咔嚓，看着地上多出来的3具尸体，考虑怎么处理。主儿，你可以先把他们丢进空间，等去山上的时候丢到山里。狗蛋，你还真是聪明，别让他们碰到我的茶叶，不然可就污染了。好的，主儿。云嫣然把上具尸体都丢进了空间，继续睡觉。早起在院子里打了一炮拳，两个孩子出来一脸惊讶地看着他的动作。哇，娘亲，你会武功啊！是靠两孩子保护的后娘，如今却变得文武双全，以牙还牙。哇，娘亲你会武功！我要是说我上次生病没醒过来，是碰到个神仙老爷爷，他觉我天资聪颖，骨骼清奇，教了我些东西，你们信吗？娘亲，真的有神仙老爷爷吗？他长什么样？他就和我们长得差不多，只是满头的白发、白胡子，穿着也是一身白，拿着一个佛尘。这么一般吗？不然你以为呢？我以为他身后都是有七彩光环的，身下应该骑着一只神兽。然后呢？然后应该和娘说的差不多了。你这小脑袋在想什么？他是个低调的人，所以和平凡人差不多。娘亲，什么是低调？低调就是这个人很有本事，然后我们看不出他是有本事的人，就和我们一样的平凡。娘亲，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会改变，不过你这样挺好的，我希望你一直都这样。我会一直都这样，也会一直对你们好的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去县上卖东西的，顺便早饭去县城再吃。别了吧，去县城吃好浪费的。偶尔一次没事，我们也不是经常吃。那好吧，走吧。林嫣然背着背篓，牵着两个孩子往村口走去。路过村里的广场，一群人在吵吵嚷嚷的。你们听说了吗？啥事？石桥、雄安和柳达失踪了。不能吧？我家那口子昨天傍晚还见到3人神神秘秘的，不知道要做什么。谁知道3家人今天早上起来都没见他们回去，正在到处找人。没报官？他们说找找看，找不到再报官。云嫣然勾起一个笑容。你们这辈子都不会找到的。娘亲，是出了什么事了吗？没事，就是有人走丢了。你们2个一会到县城不能乱跑，也不能跟陌生人走，知道吗？好的，我们知道。你们要什么和娘说，不要接陌生人的东西。两个孩子乖巧的点点头，来到村口缴纳了牛车的费用，3人找了个位置坐好。季家妹子，你也去县城？翠兰姐，我想去把昨天的兔子卖了。你不说我都忘记了，昨天不好意思，我家2口子怕是昨天吃了不干净的东西，也没好好的和你说完话。没事，你们身体没事吧？没事了，等过几天我让你段大哥他们去给你修缮房屋了，最近他们要给你打些土坯，你家很多地方要换新的。我就是怕下雨天的时候，不然也不用那么赶。还是早点修好的好，不然下雨天要遭罪的。一个大嗓门的妇人一上牛车，看到孙翠兰就喊道：翠兰，你也去县上啊？胡子娘，你这也准备去县上？是啊，我去给我家虎子扯2块布，做身新衣裳。你家胡子又长个了？对呀，这孩子长得快，兔子都来到小腿了。季家妹也在啊。真的？哟，这2只兔子个头可不小，这能卖不少钱。你哪来的？山上抓的。你可别吹牛了，你这身体可是明的弱，还能山上抓兔子，不会是那个相好的送的吧？孙翠兰看于嫣然脸色都冷了下来，忙拉了于燕一把。胡子娘，你瞎说什么？这真是他自己上山去抓的。咋了？你看见了？我咋没看见？我昨天去他家说修房子的事，他拎着2只兔子、2只鸡回来的。我说翠兰，你是不是傻？他什么身体，这村里没人不知道。就算他能上山抓猎物，这去山上的人多了去了。就他能耐，还能抓4只活蹦乱跳的回来，指不定去上山私会那个相好的送的。不准你这么说我娘！季安然起身抬手打他，被打了几下，抬手就要打季安然，巴掌还没有落下就被云嫣然抓住了手腕。你是当我脾气很好，我还没死呢，我儿子还轮不到你来教训。云嫣然，你个小骚货，你这靠一身狐媚手段勾搭的男人，怎么现在不知道哪里找了个野男人给你撑腰？一旦对我动手，对你动手怎么了？你就是欠收拾。车上的人都还没反应过来，等想要赢的时候，于燕的2边脸颊都肿成了猪头。赶牛车的李老汉把牛车停在了路边。我说你们这些个老娘们，坐个牛车不能消停点，不坐就赶紧滚蛋！自己滚下去，不然我就丢你下去。凭什么？老娘也付了钱的。云嫣然抓起他的腿，直接把人丢下了牛车。李叔，可以走了。云嫣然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跟你没完。这季家媳妇不会真的被妖魔附身了吧？怎么会变化这么大？
云嫣兰拉过季安然抱在怀里，谢谢你保护娘亲。保护娘亲是应该的。嫣兰妹子，你把于燕给收拾了，以后怕她要找你麻烦。让他来好了，来几次我收拾几次，收拾到服为止。我今天也把话放这里了，你们敬我一尺，我敬你们一丈。你们要是还觉得我是个好欺负，就尽管来试试。到县城门口了，要回去的别忘记了回城的时辰，来晚了你们可就得自己走路过去了。嫣兰妹子，你是准备摆市集卖，还是去酒楼卖？翠兰姐姐，我还真不知道去哪里卖。我看你兔子都是活的，你可以考虑卖给酒楼，酒楼收这样的活物价格高些，每斤20文。我看你2只兔子都挺大的，能卖不少钱。娘亲，我们去酒楼吗？我们去酒楼看看。现在不是饭点，伙计还在擦着桌子。你们有什么事吗？我们是想问问你们这里收不收兔子？我看看。云嫣兰把背篓放下来。哎呀，难得还有活着也未来卖，你等等，我给你喊我们掌柜。有劳了。不一会，一个个子不高、留着八字胡的中年男人走了出来，他的眼里透着精明，上下打量了下3人。是你们来卖兔子？是的，还麻烦掌柜的给看看。东西倒是不错，20文1斤。还麻烦掌柜的给过称。掌柜的让伙计拎着2只去过称。掌柜的，不知道你们店里可有茶叶？自然是有的。可否让我看一看？你跟我来吧。走到柜台前，小心地把一个罐子拿来了出来，放在了柜台上，打开盖子让他看。这茶叶金贵，你就不要用手摸了。云嫣兰看看茶叶的成色，又用手扇了扇风，闻了闻茶叶的味道，并不是什么好茶。你看这茶叶要做什么？就是好奇问问，不知道掌柜这茶叶多少银两1斤？看这位夫人好像也是懂茶。略懂。夫人也应该看得出这茶并不是好茶，充其量也就比老叶子干强上一些。不过就这样的也需要500个铜板1斤的价格。我这里有一些茶，还想让掌柜的帮忙长长眼。你有茶？正巧山上碰到了，也就采摘了些自己做了。我看看。云嫣兰把陶罐端出来放在桌子上，打开上面的盖子，一股茶香扑面而来。哇哦！不知道夫人能不能让老夫泡上一杯？自然是可以的，不过这泡茶之前，我能看看茶具吗？可以可以，夫人跟我来。云嫣兰带着2个小的一起来到了一张桌子旁，上面只有一个盖碗和一个小炉子烧着热水，拿过一个干净的茶皿，注入烫茶杯，把带来的茶放过了一些进去，用沸水冲泡清洗了茶叶，又重新注入沸水，等茶叶散开。掌柜的请。不知道夫人怎么称呼？老夫钱满，夫人叫我一声钱掌柜就好。钱掌柜，小妇人夫家姓季。钱掌柜端起喝了一口，口感回甘，这茶叶实在是好。季夫人，不知道你这茶是否要卖？自然是想卖的，就是不知道这价钱。钱掌柜也犯难了，价钱高了我买不起，低了这样好的茶叶怕他也不乐意买。云嫣兰也看得出他为难。钱掌柜是真心爱茶之人，这一罐茶数量不多，5两银子如何？谢谢季夫人了。钱掌柜客气了。掌柜的，2只兔子有7斤重。知道了，季夫人稍坐，我去给夫人拿银两。劳烦钱掌柜了。哇，娘，这茶叶这么值钱啊！这茶叶在懂的人面前就是好东西，要是碰到不懂的人，也只会当它是树叶子。娘亲，这茶好喝吗？你们也尝尝，这喝茶也因人而异的，有些人喝茶会醉，和喝酒了一样；有些人喝茶之后就会很兴奋，不容易睡觉。娘亲，我们喝了以后会睡不着吗？你们以前没喝过，所以娘也不知道你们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。给你们泡的是淡茶，让你们尝尝味道的。季夫人是让2个孩子喝茶，淡茶让他们尝尝味道。这是5两140文铜板，你一点点。云嫣兰拿了起来看了点，没有问题就收进了怀里。钱掌柜，我们就告辞了。好好好，以后夫人要是有好茶，可以送些过来，我到时候看看能不能帮夫人你卖出去。钱掌柜送云嫣兰3人出了酒楼门口。那就谢谢钱掌柜了。不客气，季夫人慢走。掌柜的，那茶叶真这么好？伙计也是不理解，掌柜的怎么花这么多钱买茶叶？这你就不懂了，这茶叶年份和制作都挺讲究，口感也非常的好。你把那罐茶叶收好，送去给东家。是。下午几人买齐东西回到村广场，就看到胡梅坐在地上哭得呼天抢地。天杀的，我当家的怎么就失踪了呢？这叫我以后怎么过啊？云嫣兰并没有去凑热闹，然而回到自家门口，村长和田和于燕他们带着人等在那里。季家媳妇，你最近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云嫣兰看着和田，这个村长平时也算是正直，今天是抽的哪门子的风？你昨天打了胡梅，今天又打了于燕，你就没个说法？我为什么打他们？他没跟你说？
和田一听，转头看向于燕。今天为了石桥的事情，又听他在这里哭了半天，还真把原因忘记问了。于燕，咋回事？村长，我不过就说了他几句，他就和他怀里的那个小崽子上来打我。你看他都把我打成什么样了？说了几句他能打你？你说了啥？我也没说啥啊。不好意思说，要不要我帮你说？说了啥？说我勾搭了一个相好的，我去山上抓猎物是去私会相好的，猎物都是相好的送给我的。活该被打，人家凭着本事抓猎物，你要能耐自己上山去抓猎物，没给你打死都算是仁义的了，还好意思在我这里哭丧，当我闲的。于燕本来想着找村长来撑腰，谁知道撑腰不成，自己还被一顿数落。看着村长离开，瞪着云烟兰，哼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们没完。哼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们没完。娘亲，别怕，没事，有我呢。好。云烟兰把季安然放回屋里的床上，给他盖上被子。出来院子看到季可心，走到他身边，拎过他手里的米。可心，这些重了以后留着我来拿，你这么用力以后会长不高的。我不觉得累。那也不行，我女儿就要漂漂亮亮的，坐着休息会，剩下的我来就好。没事的，娘亲，我不累。要是不累，去找小伙伴玩。现在吃饭还有一会，我一会请你送婶婶来帮忙做晚饭。我可以做的。可心，我知道你会做，可娘不想你那么操劳，娘花钱请人都行。你们这个年纪就该和小伙伴愉快的玩耍。娘亲，你赚钱不容易，我们可以节省点的。娘不累，所以不要为娘省钱，我乐意为你们花钱。娘亲，你真好。你们也很好，很幸运能做你们的娘。娘亲，你要去找宋婶婶吗？想去请她以后来帮忙做饭，等我赚够了钱，我买个人回来专门做饭。买人好浪费的，再过2年我就能自己做饭了。不用，娘想教你读书认字，你要是想学琴棋书画，娘也送你去学。琴棋书画很贵，我不学，我可以学刺绣，有做绣品也能给娘贴补家用。我不用你贴补家用，你只要学自己喜欢的就好了。我陪你去宋婶婶家，我去找甄姐姐玩。走吧，宋姐姐。是季家妹子呀哟，可心也来了。宋婶婶好。真乖，你去那边屋子找你甄姐姐玩吧，她在屋里呢。季家妹子，你随便坐，我给你倒杯水。宋姐姐，你别忙了，我今天是有事来找你的。啥事？宋姐姐，你也知道我不会厨艺，这个心又太小了，我舍不得她操劳，所以想请你帮我们做1日3餐，我给开工钱。嗨，我还以为什么大事呢，不用开工钱，也就是去做个饭的事。那可不行，你不收工钱，我可不敢来麻烦你，这又不是1天2天的事，时间长了对谁都不好。你想开多少？宋姐姐，你看1天10个铜板行吗？不行，不行，这太多了，这3顿饭又不是什么力气活，那要得了你10个铜板。宋姐姐，上工的1天不管饭都是20个铜板，我现在都觉得我给少了，你要是不要，我可找别人去了。行行行，你说10个铜板就10个铜板，今天的你就别给了，我一会洗完衣服去给你做饭。停，我也不和你客气了，谢谢宋姐姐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安然一个人在家睡着，我得回去看看，让可心和娟玩一会。放心去吧，娟喜欢和可心玩，一会我带她一起过去。云烟兰起身告辞，今天的天色是没有办法上山了，只能等明天了。狗蛋，主儿，怎么了？我能把那几棵茶树移进空间吗？主人怕是不能，现在空间没有种植的土地，可能升级以后会有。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就是你升级了，这个空间也跟着成长了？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娘亲，你在干嘛？睡醒了。姐姐呢？她去宋婶婶家找庄娟姐姐玩了。还困吗？不困了。娘，你明天是不是要去上山？是呀，要去上山采摘些茶叶。你们明天去宋婶婶家玩行吗？山上很危险的，你去太危险了。我会小心的，我也不去深山，就在外围附近，我中午就回来了。最近为了早点回家剪辑视频，特意买了辆新车，所以我把旧宝马放瓜子二手车上卖了，比线下店多卖了20%。瓜子是全国买家拍卖模式，车放瓜子当天就有20多个买家出价，我挑高价卖了，当天到账，拍卖价就是到手价。想卖车的赶紧去评论区免费估价吧，买车也能上瓜子看看，现在特斯拉9万9就能买。总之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娘亲，你说饭话，不能骗人。我什么时候骗过你们了？你自己在院子里玩会，还是去找小伙伴玩？我在家陪娘。娘这么大个人了，还不用你陪，想去玩就去玩，早点回来就好。好，我出去玩一会就回来。傍晚，宋胖带着季可心回来的时候，闻到一院子的茶香。季家妹子，你又在做茶？是呀，闲着没事就做点。你昨天做的卖出去了？
卖出去了。我家当家的也说，你这茶是他喝过最好喝的了。宋姐姐，我下厨不习惯，不过你要切切洗洗的教我就行，这个我挺在行。行啊，我就是刀工不好。一会你要切什么，你和我说，我来切。行。季可心也在一旁帮忙，看了看天色已经有些晚了，还没有见到季安然回来。宋姐姐，你要是做好了，你放着就行，我去找找安然。季家妹子，要不我陪你去？不用，她应该就在附近玩，我去看看就好。娘，我陪你去。可心，你在家等着，万一安然回来也好知道。娘亲，你小心点。我知道。云烟兰按照记忆一路找去，路上已经没什么人了，也没有见到小孩子在玩闹的声音，到底跑到什么地方去了？安然，安然。季家婶婶，一个6岁左右的孩子气喘吁吁地跑了过来。最后再多说一句，想卖车千万别犹豫，赶紧上瓜子免费估价吧。狗剩儿，你可看到我家安然？他被人骗到了村外的废墟，说那里藏有好东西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出来。谢谢你，狗剩儿，我去看看。村外大官私宅废墟荒废后，很多人都说这里闹药，都不敢往这里来。云烟兰来到这片废墟的时候，天色都已经黑了。安然，安然，你在不在里面？听到你回应我一声。安然，安然。娘亲，我在这里。你好好待着，别动，我过来找你。娘亲，我害怕。别怕，我一会就来。云烟兰迅速走到他身前蹲下，把他抱起来。别哭了，眼睛都哭坏了。娘亲，对不起。云烟兰抱着他坐在台阶上，轻声地哄着他。好了，没事了。娘亲，这个给你。云烟兰低头看到他手拿翠绿通透的翡翠簪子。哪来的？娘亲，他们说这里有宝贝，我就想着来这里找宝贝。最近为了早点回家剪辑视频，特意买了辆新车，所以我把旧宝马放瓜子二手车上卖了，比线下店多卖了20%。瓜子是全国买家拍卖模式，车放瓜子当天就有20多个买家出价，我挑高价卖了，当天到账，拍卖价就是到手价。想卖车的赶紧去评论区免费估价吧，买车也能上瓜子看看，现在特斯拉9万9就能买。总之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你就不用去山上那么危险的地方了。以后不要做这么危险的事情，在娘眼里你比什么都重要。娘亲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我们回家吧，你姐姐该担心了。好的，那这个给你。云烟兰才接过来，脑海里狗蛋就发出惊喜的声音。准，这只簪子有灵气，我吃了就可以升级了。灵气？应该是之前他们布置阵法时候留下的，不过灵气很弱，应该是天然形成的，不过也足够我升级了。云烟兰把玉簪丢进了空间给狗蛋。娘亲，你怎么了？季安然看他一动不动地抱着自己。没事，就是刚刚走神了，我们回家吧。说着抱着季安然出了废墟的宅子。两人回到家的时候，季可心担心地坐在门口，向着院门的方向张望。娘亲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安然迷路了，让你担心了。姐姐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，以后别乱跑。好。第二天早晨，吃完早饭，云烟兰把2个孩子送到了宋盼家里，自己背着背篓往后山的位置走去。哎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季家这媳妇变漂亮了？她不是一直都挺漂亮的？不是，你仔细看看，她现在要比之前还要漂亮。我瞅瞅，你别说，还真的漂亮了不少。可不是，只可惜是个寡妇，不然季家那个药罐子可有福气了。谁说不是呢？不过婷婷说这小寡妇最近转性了，要是还是以前那个性子，她是惦记的人又要多了。最后再多说一句，想卖车千万别犹豫，赶紧上瓜子免费估价吧。谁说不是呢？我们还是赶紧干活吧，家里还有一堆事情要忙。山林里一个长高的瘦高、一脸猥琐的男人看着远处的云烟兰。你们说这小寡妇跑这深山里做什么？大力，她不会是来私会她的相好的吧？胖子，这要是私会他相好的，我们逮个正着不是可以？呵呵。另一个身材矮小的男人看着渐渐进入深山的云烟了。不过于燕这娘们怎么会这么好心，给我们介绍了这么个漂亮寡妇？不会有诈吧？大力和胖子面色一冷，露出了凶相。他要是敢耍我们，老子回去玩死他！大成，你别老这么一神一鬼的，不过就是个小寡妇，之前我们也打听过了，还是个娇弱的不行的人。大成3人跟着进入山林，越来越深，感觉越来越不对劲。抬头再去看云烟兰的时候，前面已经看不见她的身影了。糟了，该死！我刚刚就觉得不对劲。你们说她娇弱，一个娇弱的女人能进入到这么深的山林，路上都不带休息的。于燕这个死婆娘，老子回去一定当着她男人的面弄死她。娘的，你先想想现在怎么回去吧。大力话音刚落，就听到树丛里有不少声音传来。此时的云烟兰就坐在大树上，晃动着双腿，看着下面发生的人兽大战。丛林里野兽叫吼声四起，树下的3人看着不停冒出来的各种毒蛇猛兽，
腿肚子都发软了。胖子的额头上几乎全部都是汗渍。大力，大成哥，怎么办？你他娘的问我，我问谁去？这后山什么时候一起出现过这么多野兽？我们被于燕娜的娘们给坑了，现在只能拼死了。我们谁要是活着，一定别放过于燕娜个娘们。好，老子要是活着，我就让他知道生不如死的滋味。云嫣兰听完勾唇笑了，我可以适当的让一个人走掉，让他去解决了于燕。围着的野兽开始攻击他们了，三人身上都带着匕首，不过对这么多的野兽也是很吃力的，加上血腥味的刺激，让这些野兽吓死。云嫣兰看出来胖子本人最能敌，也是最狠的一个，留着他去报复于燕是最完美的棋子，在暗处帮他。胖子看着另外2人丧生在兽口，自己侥幸逃脱，红着眼眶下山。于燕，你给我等着。下午，孙翠兰眼里都透着兴奋来找云嫣兰。嫣兰在家吗？我有事和你说。翠兰姐，什么事？刚刚村里发生了件大事。啥事？我刚来这里的时候，于燕被人给干了。怎么会呢？具体的也不清楚。我来的时候，官差已经封锁了他们家。谁做的？听说一个胖子，这胖子砍了人也不走，还叫嚷着于燕就是他的姘头，他害死了自己2个兄弟，也是他的姘头。他说没说怎么害死的？没说，不过于燕的男人胡子爹整个人都傻掉了，他没想到于燕给他戴了这么大的绿帽子。嫣兰，你说这是不是报应？昨天他那么说你，今天竟然被人嘎了。这人还是要心存善念的，不是不到，是时候未到，指不定哪天就报应到自己身上了。本期视频由得物独家冠名播出。最近剪视频这么顺畅，多亏我在得物换的新电脑，关键是没花1分钱，因为抽中了得物2888元购物金，好多人都晒出了中奖记录，抽中了直接到账，快点评论区链接参与。你说的对，我也该回去准备晚饭了，明天早晨我们过来给你修缮，你到时把家里的东西收收，会比较灰。我家也没啥可收拾的，家里都是些破烂，值钱的早就被季夏兰拿走了。这季夏兰也真不是个东西，你也别难过了，以后好好的把日子过起来，有需要我们帮忙的地方就来说一声。云嫣兰笑着点头，送他出了院门。一会宋盼带着2个孩子走了回来。娘亲有没有调皮？没有，我们很乖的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中午没吃饭吧？吃了馒头，你们自己先玩一会，我去帮宋婶婶做晚饭。娘亲，我也能帮忙的。不用你帮忙，你去看看，把你们的衣服都收一收。明天你段伯伯他们要来修缮房屋了。好，嫣兰，翠兰姐姐和你说了于燕的事情了。她刚来说了一下，没有细说，她也不清楚发生什么事了。我也是听你庄大哥回来说的，他今天回来的早，正巧碰上了那个胖子，不知道从哪里来的，身上都是血渍。当时村里的人看他凶神恶煞，手里拿着刀，身上都是血渍，还跑去通知了村长，其他人也不敢上去。谁知道他直接跑去了于燕家，于燕开门话都没说，就被他给乱刀捅死了。一切发生的太快了，谁都没反应过来。宋姐姐，他没伤其他人吗？这倒是没有，他把于燕杀了，就丢了刀坐在了地上，官差来的时候也不跑。现在人被带走了吗？带走了。不过虎子这孩子有些可怜。咋的了？虎子他爹现在怀疑虎子不是他儿子，他是那个野男人的。虎子应该也就5岁左右吧。当时他也在场，都吓傻了。现在他爹还怀疑他不是自己儿子，这孩子以后日子怕是要难过了。云嫣兰没有说话，只是听着宋盼在絮叨。等晚饭做好，他拿出10个铜板递给他。宋姐姐，这是今天的工钱。宋盼也不推辞，大方的收了下来。嫣兰，你明天修缮房屋，去我家待着吧，这里可灰了。行啊，我白天去你家，你可别嫌我们烦。不嫌，我之前也寻思的，等什么时候去县上买些菜种回来。不用去买，我家里有，等你房子修缮好了，我给你拿下过来，不然这个丢着可惜了。好，到时候我找宋姐姐拿些菜种。等你有闲钱了，买几只小鸡仔回来养也不错的，你家这个院子大。翌日，宋盼过来做了早饭，孙翠兰来帮忙修缮房屋，看院子里就他们3人才和他们说起于燕的后续。胡子爹昨天找村长写了封休书，连带着于燕的尸体和胡子一起送回了于家。这于燕先不说，不过这虎子也不过是5岁的孩子，他就能确定不是他的，说不要就不要了。我觉得他不是不要，是觉得膈应人。这要是自己的还好，要是别人的，他不等于帮别人养孩子了吗？话是这样说没错，不过这孩子也太可怜了一点。这可怜有啥办法？谁让他娘做出这样的事情来，就怕回外祖家也不得好。可不是。云嫣兰坐在一旁静静的听着，也没打算插嘴。宋盼转头看向他，嫣兰，我有个事问你。
宋姐姐，什么事你说？这么精彩的视频，一定要放在车内显示屏观看才够好看。说到车，所以我最近就把旧宝马放瓜子二手车上卖了，比线下店多20%。瓜子是全国买家拍卖，车放瓜子当天就有20多个买家出价，我挑高价卖了，当天到账，拍卖价就是到手价。想卖车的赶紧去左下角免费估价吧，买车也能上瓜子看看。现在特斯拉9万9，总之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你上次给我们的茶，你庄大哥泡了一壶带到他做工的人家，那家人的老爷也是个爱喝茶的，正好他们休息的时候路过闻到茶香，就找你庄大哥讨要了一杯。这喝过之后就想问你庄大哥买一些，你庄大哥让我问问你还有茶叶卖不？要不要卖？卖多少一斤？他好给人家主人家回个话。我之前炒的还有一些，昨天采摘的还没来得及做，至于这个价钱可能有些贵了。我记得你上次卖了一罐，多少钱卖的？5两。碰到个喜欢喝茶的人，觉得茶好，出手也大方了一些。你还真是厉害，这随随便便就能赚5两。也就是碰到懂的人，要是碰到个不懂的人，他一个铜板都不会给你，还能说你是骗子？那也是，这剩下的你打算咋卖？这个我打算1两银子一斤，你让庄大哥问问他要不要，要是卖了，我到时候给庄大哥分红。分红啥意思？就是给庄大哥跑腿费。你又瞎整这些玩意，又不是多大的事。翠兰姐，段大哥喝茶不？要是喝茶一回去，我家里拿些回去。你可别，你这1两银子一斤的茶，给我们这些喝水和牛饮士的人喝太浪费了。没事，对别人来说金贵，对我来说倒没那么金贵，在我这也就是几片树叶子，只是怕你们嫌弃不好意思给。嫣兰，这茶叶都是有钱人家喝的玩意，我们百姓家里能有个茶叶改，茶叶随渣子待客都是极好的了。既然这样，你一会儿也别和我客气了，也算是段大哥他们帮我尽心尽力修缮屋子的回礼。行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我要是还推辞就有些托大了。你给我们抓一小把，我们回去尝个味道就行，到时候我能吹嘘下，我也是喝过1两银子一斤茶叶的人。宋盼和云嫣兰被他的话逗乐了，三人又闲聊了一会，孙翠兰就起身告辞回去了。最后再多说一句，想卖车千万别犹豫，赶紧上瓜子免费估价吧。你翠兰姐也是个命苦的人。为啥这么说？段树大哥家兄弟姐妹多，他排行老3，家里兄弟姐妹一多，这日子过得紧巴了一些。这好不容易给你段树大哥娶了媳妇，谁知道过了3、4年，你翠兰姐都没有怀上，你段大娘就眼睛不是眼睛，鼻子不是鼻子，开始搓磨你翠兰姐。也是你段树大哥对翠兰姐感情好，一咬牙单独分家出来了单过。不过他们家还有兄弟和妹妹没有成亲，他们赚的钱每个月还得交回去一部分。就算这样，你段大娘都隔3差5去闹上一回。云嫣兰还真不知道，表面开朗的孙翠兰也有不为人知的心酸。我相信翠兰姐会有孩子的，好人有好报。哎，好人有好报。宋姐姐，我家这段时间怕是不能做吃的，这钱你拿着，算是我娘3这段时间的伙食费。你这是干啥？宋姐姐，你不收，我在你家吃饭也不踏实。这段时间你就按照1两银子的来置办吃食，你们也一起吃。唉，你总是分得这么清楚。亲兄弟都还要明算账，为了我们大家都好，还是算清楚一些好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弹幕互动更流畅，还可以免费设置延迟博主专属动态壁纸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第2天早晨，云嫣兰来到宋盼家的时候，她正在带着2个孩子整理院子里的菜地，她和2个孩子也过去帮忙。宋姐姐，你也教我怎么整理菜地吧。行啊，嫣兰，你以前在娘家的时候是不是也没做过？我以前身体不好，家里人也都没让我做过什么。这也难怪，但是你也不过刚刚成年，你爹娘他们就赶紧给你嫁了出来，连彩礼都没收。嘿嘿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。我这身体去谁家都是拖累，有人接手他们不乐意的，赶紧把我嫁了。你也不知道是命好还是命苦，你男人和你婆婆在你日子也会过得轻松些。宋姐姐，我现在这样也挺好的，儿女双全，等再赚些钱，我就送他们去读书识字。你能这么想就好，这日子总归还是要过的。嫣兰，我昨天和你庄大哥说了，他今天去上工的时候就会给主家回话，等晚上他回来我给你回话。宋姐姐，不着急，现在家里修缮房屋，我也没空去上山采茶，卖也卖不了多少。能卖出去多少卖多少，你们日子也能过得宽裕些，存点钱再买几亩地，你就算不会种田给人家也是可以的，这样你们1年的口粮也就有了。好，娘，我们想出去玩，去玩吧，照顾好安然和可心，河边和后山别去。我们知道了。看着4个孩子高高兴兴的出了院门，
两人也继续手上的活。开始的时候，云嫣兰动作还比较慢，后来慢慢的掌握了方法，动作比宋盼还快上不少。嫣兰，你这学习能力也太强了，怎么做饭就学不会呢？宋姐姐，这做饭这辈子怕是学不会了，可心都觉得我是在浪费粮食，这个我是真没天赋。没事，你嫁过来还没见过你男人吧？没呢，我这刚进门拜堂之后送进了洞房，他就被抓去充军了。嫣兰，你想知道不？我给你说说。行啊，闲着也是闲着。你男人季泽宇身体不好，常年吃药，不过人很聪明，不是身子骨弱，说不定可以考个状元回来了。不过也怪这世道不好，这每3年都是要家里的男丁轮流去军队的，要是家里只有一个儿子的，一般都不会抓去充军，有些不想去的，可以出钱免了。这次正好碰到打仗，想用钱免都不行，我们家是你庄大哥去过了，所以才免除了。宋姐姐，你说家里的独子可以免除充军的，怎么他还会被抓去？这也是我纳闷的地方，而且官兵来的时候态度很强硬，不像平时那样每家每户的查，那次来的时候还带着名单来的，都没有缓和的余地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弹幕互动更流畅，还可以免费设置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嫣兰，你说会不会是得罪了什么人？有人故意使绊子的？有这个可能，不然就你说季泽宇是个病秧子，他上战场就等于是让他去死了。云嫣兰也怀疑是有人借机报复他。哎，要真是这样，真的太恐怖了。不过他这是得罪了谁？平时也没见他出门。算了，不说了，都过去2年了，现在说这些也没什么用了。云嫣兰岔开了话题，宋盼给他说了一些家长里短，也就听了打发时间，看了看时辰。宋姐姐，我去找4个孩子。钱多半又是在哪里玩疯了，忘记了回来的时辰。从宋盼家出来，往村里小孩子经常玩的地方走去，远远听到他们的吵闹声。季安然，你娘就是个狐妹子，我们不和你玩。你胡说什么？云婶婶怎么会是狐妹子？本来就是，我娘说了，她专门勾搭男人，吸取男人的精气。哼，你胡说！季可心气的小脸通红。你以后也是个狐妹子，我们不和你们玩。你们太过分！庄娟气的看着前面的几个孩子。石头，你少往可心身上泼脏水！庄琴也指着带头的男孩子骂道：庄琴，你还看上这小狐妹子了不成？这么护着她？我让你胡说！本期视频由得物独家冠名播出，得物首次下单有10元无门槛，或满20减18的优惠券，像我买的德芙巧克力礼盒优惠后才1块钱，关键还包邮，入口我放评论区了。女人素来喜好搬弄是非，造谣生事，不料转身小孩竟有样学样，还与人起了争执。都给我住手！所有孩子听到声音都停下了手。季可心和季安然看他走了过来，低头不敢看他。为什么打架？娘，他骂你是狐妹子，嘴长在别人身上，别人爱怎么说是他们的事情。你们和他动手就是降低了自己的身份，因为他们不配。你说谁不配？你就是一个寡妇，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。我是寡妇又如何？偷你家米了，还是抢你家钱了？你爹现在失踪，你娘和寡妇有什么区别？石头一听到这里就要打他，云嫣兰抬手按住他的头。你胡说，我爹没有失踪，我娘也不是寡妇。怎么，我同样的方法说你娘，你就心里不舒服了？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说别人的时候，别人心里是不是也会不舒服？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这么简单的道理都不懂，有时候换位为别人想想。石头没说话，扭头推离开了这里。其他和石头关系好的人都跟着走了。庄娟气鼓鼓的看着石头离开的方向。云婶婶，你怎么没有教训他？我没必要和一个孩子计较。走吧，带你们回去。回去我给你们看看伤口，这要破相了以后可找不到好婆家了。云婶婶，真的破相了吗？回去看看吧，应该没事。云嫣兰领着4个一身狼狈的孩子回来，宋盼看了吓了一跳。这是咋啦？和人打架了？和小伙伴起了小冲突，我先带他们去洗血，看看伤势。还好都没有很严重，只是有些青紫，也没有破相，过2天就好了。云嫣兰找来一个碗和一块干净的毛巾，用灵泉水帮他们擦拭。云婶婶，这是什么？感觉好舒服，身上都不疼了。这个是药，擦了之后明天你们的伤就好了。以后可不能打架了，要打架也要自己有本事能把他一次性打趴下。以后要是不能把敌人一次性打倒，就不要轻易出手，把自己折腾得一身的伤痕。娘，你不生气？我生气只是因为你们受伤，你们要真有本事就把人给打趴下，打服了。要是没这个本事，不准动手。知道了，娘。好了，去吃饭吧。宋盼也没少教训2个孩子。云嫣兰走到他身边，对不起，宋姐姐，他们动手也是因为我。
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都是胡梅教出来的。好好的孩子都被教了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嫣兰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不会和一个孩子计较的，我们吃饭吧。本期视频由得物独家冠名播出，得物首次下单有10元无门槛，货满20减18的优惠券，像我买的德芙巧克力礼盒优惠后才1块钱，关键还包邮，入口我放评论区了。下午院子外，胡梅拉着石头，怒气冲冲的在门口叫骂：云嫣兰，你个小骚蹄子，你给老娘滚出来！你躲在里面做缩头乌龟啊！你个小寡妇，你给老娘滚出来！现在你就有这点本事，欺负我们孤儿寡母。娘，没事，你和姐姐在这里别出去，娘出去看看。娘，我陪你去吧。不用。你个小贱人，你凭什么打我儿子？你的手又想断。胡梅想起之前手腕脱臼的疼痛，又立马收回了手。你别以为我怕了你，你一个大人好意思对孩子动手？娘，云婶婶没有打我。不是他打的，谁打的？栓子都和我说了，就是他打的。怎么，你自己儿子说的话不相信，改相信外人说的话了？哼，我儿子那是心善，不愿意和你一个做长辈的计较。我不一样，你都打我儿子了，我还忍气吞声的，我还配做母亲吗？啊哈哈哈哈！你的确不配做母亲，好好的孩子被你教的只会盘弄是非，编排他人，你还能教他什么？云嫣兰，我配不配？他总归是我血脉相连的人，不像你克夫命，天煞孤星，还养着不知道从哪里抱回来的2个小异种。说我无所谓，说我的孩子不行。转眼间，云嫣兰的手掐在了他的脖子上，一用力从地上拎了起来。胡梅现在感觉已经喘不上气了，脚不停地乱踢，石头被这一幕吓得一屁股坐在了地上，跑到云嫣兰的脚边。云婶婶，求你放过我娘吧，我已经没有爹了，就只有我娘一个亲人了。村长和田这个时候也赶了过来，看到这一幕也是瞪大了眼睛。季家媳妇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松开手！云嫣兰看了跪在地上的石头，松开了手，让胡梅掉落在地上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和田也是头疼的要命，最近接二连三的都是什么事？我想和你们在座的各位没有什么更多的交集，毕竟寡妇门前是非多，但是并不代表我没有脾气。我今天就把话放这里了，你们敬我1尺，我也会敬你们1丈。我们大家井水不犯河水。另外，我家2个孩子是我亲生也好，不是也好，他们都是我的命根子。这次是看在你儿子面子上，下次你就是具尸体了。云婶婶，谢谢。回去好好的过日子吧。说完转身进了院门，看到2个小家伙站在门口。站在这里干什么？娘。